好，我是袁。那现在我们又要去吃饭了，看一下我们去吃什么。在中国的话，就是我带他们去吃；那在欧洲的话，出差都是他们带我去吃。给你们看看话捞中的光头哥。整桌呢只有我们两个点的前菜，上网查了一下，这个餐厅的评分是 4.9， 海鲜评价最高，哇哦，蒜香青贝。而光头哥和小 B 呢点了汉堡，你们说他们除了汉堡还有什么觉得好吃的？而我呢点了烤猪颈肉，说实话肉质是可以的，就是烤过头了，后面呢还有点苦，这份大概60块人民币，大家觉得值吗？看到这里呢，是不是越来觉得生活在大中国太幸福了？不过呢，这个餐厅呢有点可以借鉴一下，比如这个拿来做烧烤的灶台，可以现场烤猪烤鱼，你会感觉到就是特别原始的美味。这个呢是餐厅的内部装修，这个是盐鼻子，我试试它。16. Yakuyen. You don't want to be so good. Yakuyen. It's a thank you, yeah? Yes. Yakuyen. What is not made in China? Yeah. Yes. 推荐这个法国仙仙阁玻尿酸面膜，补水、保湿、修复效果超级棒，一片只要22.8块。第二天呢，我们在斯洛伐克的出差就结束了，在离开的时候呢顺便走一圈拍一下这个城市。其实嘛也没什么好拍的，你们明显的可以看到这边绝对没有德国的小镇漂亮，也没有德国的那么干净。听说啊，欧洲最容易移民的国家就是斯洛伐克，只要你在斯洛伐克买一套房子或者开公司，你就可以拿到移民的身份，比西班牙、意大利还容易。可是哦，原劝你们一句哈，就是移民三思而后行啊，这个和你们在中国换个工作是不一样的。首先呢，语言是一个非常大的障碍，另外呢，一个文化差异也是很大的一个问题。你们想移民的时候呢，一定要问自己几个问题：我来到这个国家能做什么？我靠什么生存？值不值？更多上的是心理上的压力。说真的，如果我不是爱光头哥，他对我好，我不一定会来德国的。路过时被这个烤猪肘子的相片和名字吸引住了 ，PP Girl。哇，消防管，老板，有点不太一样。就在我准备吃的时候呢，看到拐弯处有个小店，一看呢就是那种自家产的葡萄酒。价格还特便宜，瓶装的3欧元，而散装的一升才1.5欧元，还可以免费试喝。这个太好喝了，买。Yeno 就是一瓶的意思。这款呢有淡淡的樱桃香味。这个大姐呢真的超级可爱，虽然一句英文都不会。可是呢，我们俩的肢体冲突已经表明了一切。最后呢，一不小心喝了5小杯，还有微醺微醺的感觉。当然，一口气买了6瓶，大收获。还有谁要的？整体来说，2欧，我觉得比那个猪尾鸡肉夹馍好吃。啊，酒也买了，爽！明天叫酒吧。半路还看到一台车的车牌号码是 XXX， 又找到一家咖啡店，这是我路过的时候闻着咖啡味进来的，全部都是女生的服务员，一看这个装修啊，就知道肯定是个保障店了。没错，为了掩饰自己大肚子的光头哥下班了。
个妆，大家说好看吗？而这个戴手套放螺丝钉的创意特别好。你们喜欢的小白帅哥来了。喜欢的小帅哥来了，他会讲两个中文。OK, come on, eyes wide. 京东。京东。呀，哎呦。没事呢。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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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nedict 有筷子不用，用叉子。这就是我们价值39欧的寿司啦。而小白呢点了单人套餐。Da bin ich eigentlich gar nicht mehr auf Erwerb. Nee, das ist so. Schorsch meint jetzt, was willst du? Ja, so. Was willst du? Das mach ich mir doch noch. Die ganzen auf Jahren. You're crying for what? Was hab ich? Was? Ja, genau. Ja. Miau, miau. Okay, sie gehen einmal mit. Zwei Miau. Wir sind bald weg. Minde gefahren. Vielleicht 100 Meter irgendwas. Nee. Wir wohnen, oder?最后完美的一天就结束了，记得长按点赞，强烈推荐哦，关注我，拥有更多快乐。